我不得晕。哇，这个鱼好大！事情是这样的，本来我们计划去湖边露营，但惊喜的是，在寻找露营地点的途中，遇到几位热情的打鱼大叔。你按照那个毛毛意思不？哎，哦，你上头这上面有路。我们开车过去到没有？我说的。过去噻，那有公路了嘛？过去哦，有公路噻。有，就是开着过来。他们那个球都是网鱼的吗？好安逸，他们在这个湖头嘎。要啥时候才网到鱼呢？哦哟，还要等得久一个。那你们现在守到这儿的咋子呢？就等它网噻，你们等有鱼了再来噻。那我们要邀着嘛，要把它邀了一堆。哦，这个船才安逸。哎，船安逸，你害怕不？害怕不？不害怕，你看那个手站起。看要晕船。要晕船哦。我不得晕。于是我从小心心念念的小愿望得到了满足。坐好哈。坐的。必须坐吗？可以坐。你不坐是人是晃的。小时候看着打渔船在河里飘动，老想着去划一划。今天虽然没划桨，但至少是坐上了这样的船。我可以站起来吗？大姐，你害怕哦？不害怕可以站起来。不怕。哦，可以站。你这不许慌，站进去这个。是点儿大。你可以动那个镜头，把它拉近一点。拉到没有？拉到没有？拉到了。你们把我拍下来哈。哎。老婆拍下来才要拍一个还是有了，不拍两个还是恼火了。他胆大的很。不得那个鱼呀，再给你逮鱼来。哎，鱼呀！看大叔娴熟的动作，甚至可能比在路上行走还要更威风。哇，这个鱼好大！看拍起来它拍照。哇塞！他在抖音上一看，他在抖音上一看到你。当我们上抖音，哎，上这个。哇哦，这个鱼也好重，叔叔啊！10多斤。哇塞，这就是白鲢是吧？平起嘛，你把它平起。哦，那才看得到。哇！那才看到。生态鱼，你告诉我。真是生态鱼。叔叔给我镜头笑一个，抱了鱼给我镜头笑一个。哦，好棒，好棒！哦，叔叔，你是哪里的人呢？感觉你不是我们这儿的口音呢。我们乐山的。哦，乐山。是我们是感觉有点听过。听不懂。实在想不到能有这样的运气，遇到热情又可爱的大叔们。我们约定卖鱼的时候再去玩一次，但由于时间问题没有实现，希望来年不要再错过。与大家告别后，我们按照原计划开始了今天的湖边露营。钓鱼的乐趣我一时半会儿是体会不了的，但湖边煮茶足以让我沉静下来。好安逸。它颜色好漂亮啊！闸孔放丁香，这个丁香你隔1-2个空就可以插一个，要得。因为我这个叉子太密集了。哎，你看我这插起来有点好看。啊，插起，然后再绑根绳绳的话，看起来更好看。更漂亮啊！但是我没有合适的绳绳了。我说做好了看嘛，我这一颗龟呀，漂亮嘎。好特别。苹果汁儿，有好多啊！好，
甜味还是有哎。我以为水加多它会多淡。我这儿摸了有点烫啊。你看那点小的就跟那个呀，就跟杨子的。哦，那个。来嘛，你来。苹果甜甜的，夹了这个蛋，有点香啊，好吃。这生菜我是从屋头在买地头捡我晓得了，捡出来的。我撒的。来一点橄榄油。呀，先搅这东西。哦哟，我把手太大点了。哎，还可以嘛，还将就不像我想象的包那么，嘎。坐在湖边的感受和山林里完全不同，波光粼粼的水面让人有一种飘飘欲仙的错觉，时间流走的速度好像也更慢了。这一天，我们体会了渔船和渔获的喜悦，也接受了湖风的吹拂。白鹭不怕人，牛群在背后吃草，听着虫鸣，待到夜幕来临。这样的幸运和平静，足以回味很久了。那个热酒可以再来点噻。你还喝啊？苹果热酒可以一边喝呀。